就这呼噜大叫人家真睡觉哈，烦死了，拍了好多遍了。不是天天睡觉，这打呼噜都没你说你，烦死！烦死！你看小孩都睡了，刚才木子都给打醒了，然后我又把我哄睡了。那呼也呼不你，要命啊！你说，我今天非叫你起来不行，今天晚上不想让我睡，我也不跟着叫你睡觉，叫你起来。起床，起来！怎么？我你打那呼噜啊，楼下都能听着。起来！我从来不打呼噜，你能给说呀我？我从来都不打呼噜。还说从来不打呼噜，你刚才打的呼噜把木子都打醒，你要怎么的？起来！碰我！你要睡就睡，不睡出去哈。你要睡就睡，不睡出去。你把我吵醒了，我怎么睡啊？说人家把你吵醒了哈。你现在起来，都行，我还没说。现在起来哄我，你现在天不让我睡，我也不能让你睡觉。起来！我去！穿衣起来！穿衣起来！起来！烦死！起来上哪里呀？哄我睡觉，你把我弄醒了，怎么办？你也醒好几遍，我现在。你起，就起来了，起床，穿衣下来，穿衣下来，起来，下来。我现在就惩罚你，你把我弄醒了，你也没想睡，穿鞋起来。什么？做惩罚？做什么惩罚？有什么惩罚？我要做那个摇车。我做摇车啊！就头皮那摇车。今天叫人带你做是吧？我今天叫你带我做，快点的。我做。就骑你身上那个晃那个摇车，你今天把我弄睡觉，把我弄醒了，我怎么睡觉？烦人！快点！快啊！烦死了！快点！这会儿，手端上，给你撅起来，再撅，哎，朝下下。叮咚！什么叮咚啊？快摇！能摇？Engkau yang cantik, 摇！ engkau yang manis, engkau yang manja. 你能不能办成了？哎呀，这人家给我弄哈，半夜10个想弄哈。你把我弄醒了，那是打呼噜啊！快点，重来一遍。什么摇睡觉？我摇一还能啊？对，快点了，烦死了！坐定。叮咚，1块钱。 Engkau yang cantik, engkau yang manis. 不摇了！怎么地的？烦死了！你还打呼噜了？我去！还打呼噜？我从来不打呼噜。你不打呼噜睡着了？你不打呼噜睡着了？你说你睡那个羊，要不人家睡觉今天？人家都能睡，就你不能不睡。许睡觉！又再打呼噜起来还这样，你们俩睡觉睡觉。我。